台视午间剧场，难忘风雨情。喂，张司令，喂，张司令，对，张司令，你哪多声嘞？张司令，张司令，李伟啊，张司令，我来是干嘛呢？莫讲遐多啦，今早到这大家面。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有要紧无哈？对不对？哎呦，你紧甲我讲啦！你若个咧出门的时阵对我好好的，即摆哪会变到安尼啦？你甲我讲，是毋是已经？安嘛，你也较冷静的啦。当时对伊袂有代志，医生即摆伫内底紧咧急救啊。你平日啊，咱两个一个等啊。那段医生已经只下给做个脑部断层扫描，发现第一血管有破裂现象，也是要紧动手术，总加有性命的危险。动手术成功的机会偌济？我嘛唔知影，不过准说是手术若是会当成功，总体下病嘛无法度像较早安尼啊。李伟，你了解我的意思？
代志，我想要拜托你甲我斗相共。你讲，赶紧将丽玲找倒来，我后招，伊即摆上烦恼的就是丽玲的安全。若将丽玲找倒来啊，我后招才袂怨叹一世人。美惠，李伟啊，李伟，李伟，什么代志？即摆哦，规个公司哦，我无啥啥，你讲要安怎啦？公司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？我嘛无啥清楚，啊，毋过，李伟啊，人身体无啥好，董事长人即摆搁住院，丽玲啊，一点仔消息都无。我甲剩你一个人尔，所以你一定要冷静，好好来应付以后会发生的每一件代志。李伟，你放心，我会永远徛伫你身躯边，啊？阿土，咱紧倒来公司。好，行行。当时拄才银行打电话来，讲咱户头内底搁差400-500万，叫咱紧补。免那下啦，顶礼拜公司怎啊就千几万的工程款来啦，钱位对起来啦。我敲电话去白经理因兜哦，根本无人接电话啦。我看吼，白经理前2天坐飞机哦去美国哦，公司所有的钱拢伊摕无唔对啦。阿祖啊，欠讲2句话应对袂？我不管啦，叫恁头家出来，我有够衰啦。头一遍甲你公司做代志，就了着这种把握票啦。公司种事，我讲句话，恁大家讲公司内底嘛是30天的代志，恁应该知影，阮董事长是伊无负责任的人，甲阮一礼拜时间，一礼拜以内，阮把所有的事整理出来，一礼拜以后，阮董事长一定会给一个圆满的答复。我不管啦，我不管啦，你之前做来就需要啦。妈，你莫阁安尼啊，好无？你若阁安尼，你身体哪会扛会牢咧？妈，我知影你心内真着急，也毋过，万一若倒落啊，后一毋是阁较伤心艰苦？小姐，来，请问阮先生伊啊？妈，妈，你有要紧无？妈。你讲咱即摆是要安怎？我毋知影呢，总惊明仔载有你搁一个人会来闹。那代志变到咧，咱公司本来拢做得好好，那无代无志，白经理会甲咱公司所有的钱拢摕走。拢快咱家己想过疏忽去啊啦！来什么厦门这个投资案，根本就是白经理甲张董的设计的骗局。透早董事长接到大陆敲来的电话，知影事实，才会气甲破病。你看，当时就会挑你哦。就此
苏小姐，有代志是无？何苏小姐，请问者，病人即摆情形是安怎？你是病人家属？是啦，我是伊的查某囝啦，这是阮妈妈。阮主任医师已经将伊脑中血角摕出来啊，不过伊目前情形并无介外乐观，你毋通阁互伊受到刺激，啊若无后果就不堪设想啊。林辉啊，来，遐坐。你到底是咧变啥梦哈？敢还袂找着恁当处长的查某囝哈？啊，讲安尼啦，一个好好的家庭啊，哪会变到安尼啊？唉，这米会以后的日子哦，有遐歹过。你还袂食饭吼？啊，我煮面恁食吼。免啦，我食袂落。我嘛食袂落。好啊，食袂落就食袂落，莫干那知影踮遐咧吐大气。你想看觅，看有啥物办法替米花斗相共者无？啊你讲的比笑较好听，是要摕三甲斗三共啦。有钱的出钱，有力的出力啊！你莫看我无目地，我啥物拢无呢。我这间面单若拍互人，嘛值咧几啊万块啊！免啦，天总兄，你这间面单若是拍互人吼，嘛是无法度斗三共啥。啊，敢安尼？无妥啊！恁公司是欠人偌济钱啊？无8千万嘛，要有7千万的啦。啥？七八千万哦！我靠啊！这声有影无死袂台啊！恁以后是有啥物拍算哈？拍算一支哪算啦？讲到这个姓百的吼，真正心肝有够凶啦！甲阮公司所有的钱啊，咧轻啊空，煞着搁欠银行一大堆的债务啦。这若要讲起来嘛，爱怪阮董事长啦，甲遐重要硬干囥在伊的身躯上啊。妥啦，这嘛袂使拢怪咱董事长。白经理甲伊是20多年的好兄弟，伊嘛袂想着讲白经理交给外人来骗董事长的钱。对，明辉安尼讲有理哦。这应该做伙做好兄弟吼，算起嘛是一种缘的。都参像恁两个啊，遮尔好。毋过恁若是无代志，就怀疑这怀疑迄，是要安怎做兄弟对无？吼。白经理人是袂歹啦，即我探听的结果吼，是伊算股票输袂少钱，大概就是这个原因，伊甲公司的钱吞走，啊逃走去。总讲一句啊，是米辉命伤过艰苦啊，才对因妈妈过无几工仔好日子，随着拄着遮尔衰的代志啦。明辉啊，你若无代志，爱加甲米辉安慰一下，叫伊毋好伤过头伤心嘞，知无？是啊。我来去煮碗物件，恁踮咧顺续早去病院，互米辉甲阿姆食。这个时阵吼，身体上重要呢，腹肚爱食好饱，身体要顾好好，毋才有精神来处理困难，对无？好，我来煮面。妈，叫我来顾就好啊。你先转去洗一下身躯，换一领衫，休困一下，要来才阁来。无记啊？你感觉安怎？有倒位无爽快无？好真多啊！阿姨，等去休困。我袂当遮陪你啦。没有呀，你真辛苦。无啥物啦。董事长，你精神啊？因为恁巴肚枵啊吼，这是电座遐替恁煮的地瓜汤，趁小斤食。明辉，公司即摆情形，大家好。
真好，大家拢希望董事长会当较早好起来，再转来公司继续领导阮。因为啊，有消息。我已经请警方帮忙甲通缉啊，董事长，你好好静养，唔通想遐尼济。若是有任何消息，我会马上向你报告。惨啊惨啊，头家啊，菜啊，惨了惨了！啊，算啊，咱厝内哦来一大堆人啊，将厝内咧嚣到无煞煞，我安尼家动嘛动袂掉啊！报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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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来是想讲，咱会当快快乐，安安稳稳来过后半生。谁知影，差一切拢变成空。记啊，我无计较到遐尼多，我只希望你会当赶紧好起来。维护啊！木子啊，董事长维护啊！下晡外口小坐者，我有话要甲美惠啊，单独讲者。是。无咱先出来摕一个好吗？拄则做一个真好的梦，我梦见讲，已经开始叫我阿爸。我知影，我知影，我无论安怎做，都
都活到无这20万，伊内心的痛苦啊位。这就是我是安怎一直想要加赚我钱，希望恁母仔会当过较好的日子。想要甲我所有的拍掉，变成空，即摆连已经厝也保袂掉。我实在对不住恁母仔。你别安尼讲啊！我跟妈妈拢袂甲你计较这的。原谅我无留个半项互你。阿姐，你莫想遐济啦。医生讲，你只要好好静养，你的病情好就会好起来。真是的，真是的，我无骗你。你看你，连讲白菜你都袂晓。我无。明知这是一出苦戏，一出演袂落去的戏，明明知影咱有的麻烦，偏偏不愿意。明知这是一条蛇路，一条袂当回头的路，捧着烧酒，向恁落去，已经不知滋味。请你倒转去，就此请你要。